谈起娱乐圈的虎妈教育，必然要提到两个最凶的女人。没错，一个是应采儿，一个是袁咏仪。在妻子的浪漫旅行里，应采儿曾聊到过对小小春的教育，说家里有个柜子，应采儿妈妈担心她夹到手，想把筷子收起来，然后应采儿说不用，就拿着 Jasper 的手向柜子夹一下，之后 Jasper 再也没碰过柜子。这个片段播出之后，很多网友都被应采儿虎妈式的教育震惊了。除了夹柜子之外，应采儿也被拍到过大街上遇到 Jasper 哭闹一把提起的画面。说到严厉育儿这一方面，比应采儿更厉害的就是比她更凶的女人袁咏仪了。近期袁咏仪在参加节目时也自曝过对儿子魔童立了很多规矩，控制力很强，吃饭的时候不能含着饭说话，碗里不能剩下米粒，吃完饭喝完汤才能离开座位等等。在魔童小的时候就防止他养成不好的习惯，因为太严厉了，有一段时间儿子很不喜欢他，导致母子关系很紧张，甚至叫着说要换妈妈。当时袁咏仪并不觉得是自己的问题，觉得尽心尽力都为他还不被理解，去抱他还被推开很委屈。后来张智霖提醒他，时代不同了，不能用老一辈的教育方法，让他去咨询社工寻求帮助。袁咏仪说咨询了社工之后，自己跟儿子的关系有了很大的改变，改变了相处的方式，不直接跟他说你这样不行，限制他做这或者不做那。举例子说，如果知道他做的事会出问题，就换种方式说，不如我们一起做吧，看会怎样。说到教育儿子，袁咏仪也直言与张智霖有很大的分歧，一个是虎妈，一个是猫爸。老公比较心软，采取放任政策，比如袁咏仪说自己脱的鞋要自己收拾，但张智霖就会说没所谓，反正有佣人收拾。但是袁咏仪比较喜欢操心，控制力特别强，不仅给魔童讲规矩，看不惯张智霖的地方也会进行说教。笑谈张智霖有个坏习惯，出去约饭他喜欢吃的东西会一下吃完，比如说虾饺，约了八个朋友已经来了三四个，他叫一盘虾饺，他喜欢吃的可以全部吃光，而自己的习惯是你吃一粒就好，最多吃两粒，他觉得再给别人留一点。但是张智霖的概念就是来了再叫就好，然后袁咏仪就一遍遍跟捏大悲咒似的说他，直到他改掉了这个毛病。不过说到自己是不是虎妈的问题，袁咏仪则是开玩笑说虎妈是严厉，但是孩子能学到东西，自己是暴妈，哈哈哈，也是太逗了。不过从袁咏仪对儿子严厉这一点也能得到经验，女儿也不能光严厉，可限制而不讲究当事方法。